浣溪沙，游淇水清泉寺，宋·苏轼。游淇水清泉寺，寺临兰溪，溪水西流。山下兰芽短浸溪，松间沙路净无泥。萧萧暮雨子规啼，谁道人生无再少，门前流水尚能西。休将白发唱黄鸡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游玩淇水的清泉寺，寺庙在兰溪的旁边，溪水向西流淌，山脚下兰草新抽的幼芽浸润在溪水中，松林间的沙路被雨水冲洗得一尘不染。傍晚时分，细雨潇潇，不谷声声。谁说人生就不能再回到少年时期？门前的溪水都还能向西流淌，不要在老年感叹时光的飞逝啊。